偷说一点，苹果刷卡音效也能改。想象你拿着手机给店员刷卡，刷卡的时候到底要用哪一种声音？是的那种声音，还是刷下去啊？你要花钱啊！你又偷偷花钱了。说好的给我的这样子，说好的养抱基金要给我的呢？我们说好的那些事，你就这样忘记了？你去陪他吧。陪他看雪、看星星、看月亮，你就让我吃土吧。你听我的也是，你听我的也是大家线下一起刷卡，想象一群豹仔搭捷运排队刷捷入场的声音。